张小斐35岁获得金鸡奖，他最应该感谢的人就是贾玲，是贾玲给了他一个机会，让他一跃成为国民妈妈。有很多人亲切地称她为斐妈。其实张小斐在成名之前，除了跟在贾玲的后面，几乎没有任何存在感。张小斐原本的专业是舞蹈专业，但毕业之后没有工作机会，于是贾玲带着她一起演喜剧、演小品，这也算是张小斐正式进入娱乐圈打拼。像她这样的小角色，人人见了都要踩一脚。2018年，袁姗姗和张小斐受邀参加青春同学会，当时袁姗姗和其他同学都在讨论张小斐打呼噜的问题，说话的姿态还有大笑的表情，满满都是对张小斐的嘲笑。而张小斐和袁姗姗还是同学，袁姗姗的表现就像极了班级上那些在背后说人坏话的人。当时张小斐的知名度比不上袁姗姗，因此当时大家都没有当回事。直到后来张小斐获得了金鸡奖后，人们都觉得当时袁姗姗的所作所为欠考虑。张小斐在没有出名的时候就是被这样欺负的。相对于袁姗姗的行为，孙熙的做法更加令人不齿。他曾当众逼哭张小斐，始终端着自己高傲的姿态，但在张小斐获得金鸡奖后却惨遭打脸。2018年，张小斐还录制了一档节目，孙熙和张小斐需要把一场戏给搭起来。孙熙在节目中表示，一定要把剧本梳理完才可以排练，但张小斐觉得时间已经不多了，我们要抓紧把这个过程走完，把整场戏给搭起来。孙熙不仅无视张小斐的想法，直接忽视他这个人，可见小人物在娱乐圈真的是不好混。相信孙熙对张小斐的做法只会是娱乐圈的常态，而不是意外。后来孙熙在节目上向张小斐鞠躬道歉，转头孙熙的老公就在社交平台内涵张小斐，张小斐的经纪人不得不下场开撕。